您知道汽车发动机的积碳如何形成的吗？我们又是如何清除这些积碳的？当发动机运转时，推动车辆的一点点爆炸会通过活塞泄漏到发动机底部。燃烧的气体与发动机机油混合会导致机油很快变质。因此，所有发动机都有将一些新鲜空气吸入发动机底部，然后将被污染的空气吸出，以便在发动机中燃烧的系统。尽管这些空气在进去发动机之前经过过滤，但仍然含有一些油蒸气。当蒸汽混合时，随着冷空气进入发动机，进气歧管壁和进水阀背面就会积聚一层积碳，如不定时清理，就会变成硬积碳，难以清除。